很多人喜欢吃红烧茄子，但在家做不出饭店里的味道。其实那是你少做了一个步骤。今天就把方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，茄子去皮后先切成块，然后撒一点水，再撒一把淀粉，这样做茄子吸油少，吃起来不油腻。油温6成热，下锅炸。我每天用心的分享家常菜，麻烦您点个小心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炸到表面金黄酥脆，捞出，碗中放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、白糖、13香、淀粉，适量清水。搅拌均匀备用。油热下入葱蒜爆炒出香味，倒入调好的料汁，小火熬至浓稠，再下入茄子，搭配点青红椒，开大火翻炒均匀即可。这样做的红烧茄子不油不腻，软嫩入味，真的特别好吃。